你爸到底是干什么的呀？怎么这么有钱啊？他就是收了人家一大笔彩礼，不就有钱了吗？彩礼？嗯，哎，我很好奇啊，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有钱人想娶你啊？比传说中还传说的人。他一定没见过你吧？嗯，这就对了。他如果见过你的话，一定会把彩礼金要回来，顺便找你爸要精神损失费。<笑> 何开心，我要不是看在你救我的份上，我现在已经出腿了。我，哎，艾明，啊，这么说不对啊。我们了解他时间比较长，嗯，何开心有一个最大的特长，就是得寸进尺。你如果什么都忍着他，你们俩这事就没完了。所以，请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是因为你还是我老板，放过你，嗯。这倒就好。没劲了啊。 凡哥，你要干嘛？你今天骂萧炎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在想啊，你肯定是把心里这么多年积压的情绪全都爆发出来了。我看你骂的特别痛快，还特别爽。那怎么叫痛快呢？那是相当的痛快。对，我真是交友不慎，怎么就认识你们这两个东西了？这个萧炎，咱俩都是聪明人，咱们绝对不上他们的当，对吧？啊？那我看你今天骂我那小词儿用的都挺爽的。 挺狠的，是不是？你这心里边已经骂我多少回了，是吗？这个吧，在表演上，这个叫做即兴发挥。这是。萧炎，这个从我们专业角度上来说呀，一个人在情急之下说出的话，往往都是最真实的。他说的是真话。哎呦，开心，你说太对了。哎，方哥，你是不是平常生活太压抑了，所以今天有点豁出去的感觉？你俩这玩笑开的太过了啊。对。 我真觉得你俩不靠谱。对，就算方格说的是事实，你们也不能在肖家面前说出来啊！你这不对吧？米粒，你到底是要帮我还是要害我呀？我肯定是帮你嘛。你帮我就别说话了，好吗？谢谢。嗯，哎好。方格，那今天趁大家都在，咱俩还是好好聊聊吧。这有什么好聊呀？咱俩要聊就回家聊，好呗。你有什么见不得光的呀？准备开溜。 干嘛要回家聊啊？这在这儿聊，大大方方的聊，把你打算一直劝他们？得光的事儿全都说出来。哎，方哥，厕所在哪边啊？哎，你自己问去。行，李玲，我们去厕所。你看，这个他们不都是在逗着玩吗？你还是真的？你真去厕所？那不然呢？走啊！走，咱们拿小指头都能想明白，对不对？哎，等等我。不是那个意思。哼，弄我。 当时我得吸引人家注意力啊！吸引别人的注意力啊！啊，骂的挺爽的吧？是不是得特过瘾啊？不是，特解气，特开心。你干嘛呀，萧炎？我这都是为了救人出来，你们……哎，人呢？去卫生间了。真去卫生间了？服务员，你好。这几个人呢？已经走了。账结了吗？没有。我就说吧。 还不跟你学的，早知道就不点这么多了。这好像是我去年否定的作品吧？你拿这个东西敷衍我，是不是不想干了？啊，不想干滚蛋！能不能再有点新意啊？
我回来啦！回来的感觉真舒服，真舒服。我又没有消停日子过了。哎，你老实说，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是不是特别的想念我？想，嗯，我当然想啊。嗯，我一想到我再也不用看见你，我心里那个高兴啊，那个舒坦啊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我大错了什么鞋，我为什么非要接你电话呢？ 最可怕的是，我居然还把你救回来了，你知道我这叫什么吗？嗯，我这叫作。哼哼，做你个蛋！我，哼，想一想还真是的。那天我被押走的时候，我坐在车里，就这样看着你的车开过去，我死命的盯着你，死命盯着你。哎，你怎么就不回头看我一眼呢？你要是赶快看我，你就早点把我救出来，对吧？对，但可能。 我是故意的，哎，你想啊，如果那时候我看见你了，我就会早一点把你救回来。那我不又得早一点受罪了？嗯，这，哦，不跟你闹了，跟你说个正经事儿。我这个人呢，有借有还，美金。哪弄的呀？人家给我的彩礼金。 不义之财，不要。为什么呀？就不要。美金的美金呢？什么金我也不要。真不要？我真不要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嗯，你的账得靠你的劳动来偿还，明白吗？还劳动？不不不不，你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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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，我真不要。你真不要？真不要。那我就拿回去塞钱买东西，不给你了，别后悔。不后悔。去开门。 我开，乖，来啦！谁呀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开心呢？在里面。谁呀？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妈，赶紧坐，赶紧坐。 你跟我说，是不是因为他才不去见娜娜的？不是，那不是，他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他是红姐的表妹。哦，我不相信你，又跟我撒谎是吧？把他给我赶走。不是妈。好。哎，我走。 什么？你不敢是吧？我赶他走！别！妈！你先过来。放开我！你听我说。放开我！妈，你要再说我跟这傻不拉几的保姆有关系的话，我可真生气了。有您这么侮辱人的吗？那这么说，真的没关系。 什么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你儿子多么高的眼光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那么多大家闺秀我都看不上，我能看上他吗？所以妈，你下次埋汰我的时候，你能不能找点靠谱的人啊？但愿你说的话都是真的。我要是知道你和他有什么的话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妈，如果我俩真的有什么的话，你想怎么样都行。我不相信他。我相信你，你说他会不会打着做小保姆的幌子？ 来接近你，想嫁接豪门呢？妈，你别太高估他了。我保证，他连豪门是什么他都不知道，更别说知道我是谁了。而且啊，妈，我告诉你啊，其实他是个病人，他这儿有问题，受过刺激。那你还敢用他？这种人咱不能用。儿子，我用他只是表面上的，实际上我找他当保姆只是想练练手，看我专业水平能不能把他治好。 儿子，妈妈错怪你了，我还以为你是因为他才不去见娜娜呢。哎呀，妈，我当时就是忙忘了。哼，你呀，我知道，压根儿就不想去，对不对？是，
妈，我就是不想去。您能不能不要再逼我了呀？行，好吧，妈妈不逼你了。真的？嗯，真的。哎呀，你没有去跟娜娜道歉，她爸爸和你爸爸在生意上的合作项目取消了，你爸爸呢就因为这个事情，会觉得我的头上，还当着你哥哥的面。 打了我？什么？我把他打你了？嗯。他怎么能这么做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他为什么就会打我。妈，都是我不好，我这件事情没有处理好。你是我儿子，你说妈妈怎么就落到这么一个下场呢？ 要是你爸爸真的把我赶出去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好了，妈，你别难过了，这不是有我在吗？嗯。哎呀，他们都说呀，母凭子贵，儿子，你就和娜娜联姻吧，只有这样才能改变妈妈在家里的地位，你就为了妈妈跟娜娜和好，行吗？儿子。 妈妈，求你了，行不行啊？我求求你了啊，儿子。嗯，好。妈，我去。妈，这是我的乖儿子。那你休息一下，我现在就去。好。哎，儿子。啊，我先上去警告他一下啊。哦。 喂，干嘛？我现在有事出去一趟，我妈如果找你谈话的话，你千万别把她当正常人，她脑子受过刺激。可我上回见她还挺正常的。她，我一句两句也跟你解释不清楚，反正她就是思维比较混乱，行为比较极端。她如果让你做什么的话，你就顺着她，听见没有？如果她让你做什么很过分的事的话，你就揍她。 你就装听不见，他说什么做什么，一会儿就忘了，听见没有？记住了啊！喂，记住，等着我啊！哎，你，这人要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来了，王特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能进来待一会儿吗？ 那你进来吧。你怎么了，小妍？我觉得我呼吸好困难，我觉得我压抑的快要死了。不是，你是不是又想你前女友了？啊？ 是何开心告诉你的吧？不是，你别怪他，是我逼问他，他才告诉我的。王特，我呢特别希望你好起来，我不希望你用你以前的事情来折磨你自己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也想忘记过去，可是有些人和一些事。 一再的提醒着我，让我回想起那段不堪回首的经历。那你跟我聊一聊，你过去究竟经历了什么事儿啊？我好累呀，你让我靠一会儿好吗？来来来，靠。 干嘛呢？支开我就是为了在家干这个是吧？你别无理取闹了行吗？
你别误会啊！你别找抽啊！哎呀，你干嘛呀？你神经病，你给我滚！我走，你们继续啊！ 对不起。没事，你坐吧。现在龙腾集团不愿意跟我们合作了，怎么办？这个合作机会绝不能失去。可是以研究的状况来看，再一次合作的机会很渺茫。不如我们干脆放弃这个项目，全身心地投入到文化产业园的项目里面。你要能说服 EMT 给你注资的话，我同意你做这个项目。爸，我同意去见 EMT 的董事长，但是我拒绝联姻。你以为你不联姻，人家会给你注资吗？喂，何开心啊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我们一会儿在步行街的咖啡厅见一面吧。好。爸，真的被你算准了，何开心找我了。你真的打算去见他？那还用说？先不跟你说了，我去换衣服。这娜娜疯啊，你也陪着她一起疯。你说我挣了一辈子的钱，着了一辈子的急，我为了什么？我不就是为了让娜娜幸福快乐的生活吗？地上多脏啊，你赶紧起来呀。阿姨，地上皆有。爸，你真的不适合做我们家开心的保姆。这样，我给你钱，你可以走，要多少都可以，真的，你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，你走吧。钱不代表一切，我们可以不要。哎呀，你身外之物，不要也罢。你到底走还是不走啊？我走，马上就走。这脑子坏掉了。进去吧。
哎呀，艾董，何董啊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啊。没有没有，我也是刚到。啊，来，好，快请坐。艾伯伯您好。啊，一坤还是这么帅气啊。您过奖了。来坐。好好好。哎呀，艾董啊，嗯，令千金没一起来啊。哎呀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本来我是想让小女和一坤见个面，但是我美国那方面突然出了点小问题，他带我回去处理一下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，年轻人嘛，还应该是以事业为重的，知道吗？何董，您能够理解就好啊。一定一定。说实话，一坤是我这些年在后生晚辈当中难得一见的青年才俊呀，能有这样的女婿，我真是三生有幸啊。艾伯伯，其实我艾董夸奖了。哎，一坤还年轻，还不成熟，等我们两家联姻后啊，到那时你再好好调教他。哎，您就不要谦虚了，一坤这么年轻就能够独当一面，领导整个集团，不简单呐。过奖过奖。来来。等很久了吗？还好，你喝点什么？咖啡。服务员，帮我加杯咖啡。等人的滋味不好受吧？我约你过来，不是来替你讽刺我的。如果你说话不那么尖酸刻薄，我想我们还是可以聊下去的。那得看对谁。说吧。你找我来想谈什么？我不想因为我们的事情影响我们两家集团的合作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的意思是让我回去说服我爸继续跟你们集团合作签约，是吗？也可以这么理解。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我又没什么好处。两家集团合作带来巨大的利益，这不就是好处吗？我才不关心集团利益，我只关心我自己的利益。你这点跟我很像，其实我也不在乎集团的利益。我这次约你出来是迫于我父母给我的压力。我和你一样。我终于知道我们的相似之处了，我们都是父母手中的提线木偶，他们要我们做什么我们就必须做什么，不能提任何反对意见。我爸妈为了寻找心目中的完美女婿，全然不顾我的感受，一直逼我去相亲，我到现在都不知道见了几个了，我实在是烦透了。所以你就拿我当挡箭牌是吗？是啊，假扮你女朋友，我就可以不用再和别人相亲了。你利用我。我们也可以互惠互利啊，你敢不敢和我做个交易？什么交易？你假扮我未婚夫，我回去继续说服我爸跟你们集团签约合作。为什么一定要我来假扮？你为什么不能找别人去假扮？因为在众多的相亲者中，只有你不喜欢我，所以你假扮我未婚夫，我们不会假戏真做。我要出国留学，我父母执意不肯，他们要求我订完婚以后才能出国留学。如果你肯配合我，让我顺利出国，到时候我们怎么说怎么做不都在我们的掌控之中吗？这个主意还不错。那就这么决定好不好？好。啊，你到底什么时候走啊？不是说记性不好吗？我让你走听到没有啊？哦，走。我把衣服穿好啊，穿好再走。啊，走吧。
哦，我走了啊。阿姨，哎呀，你干嘛？我走了，你千万不要太想我，相思无用的。你干嘛呀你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还是走吧，真的，赶紧走吧。啊啊啊！出租车，师傅，嗯，师傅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嗯嗯，师傅。去机场。阿姨，我走了之后你不要太想我哦。拜。师傅，二号航站楼，谢谢。师傅，你这是赛车手，这么快就到了。来来来，拜拜。还在啊？哎呀，你说我到底是要去米国呢，还是要去英国呢？我到底是要去米国呢？啊，我护照有没有带我都忘了。我到底是要去米国，还是要去英国？你不是跟我说你妈妈记忆力不好，我快要被她整死了。米国，英国。到底是要去米国呢，儿子？怎么了？英国呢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知道吗？他脑子不清楚，犯病了。什么？他干什么了？哎，赶紧，赶紧，赶他走啊！什么？他干什么了？他呀。啊。你不在的时候，我赶他走，他答应了。啊。结果呢？他就在那儿，就在原地，又打车，又要去机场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妈妈，妈，别害怕，有我在啊。他这个叫什么呀？他叫间歇性发作，他不是一直发作的，啊，然后他一干活就好了。真的？真的。你看啊，间歇性。妈，你看啊。儿子。喂，喂，干什么呢你？我在想，我是要去米国，还是去英国？我跟你说，美国和英国都不会收你的，赶紧给我妈做饭去。哦，做饭我会，马上。哎，儿子，这是这，哎，他好了，他这就好了，好了，一干活就好了，好了妈，别害怕了，来，我去见过胡娜，我有好消息告诉你。哦，哎，儿子，他不会真没事啊，妈，走了。真是吓死了，哎呦，哎呦，儿子吓死我了。是吗？我给他钱，他也不走。哎，你说他会不会伤人呢？妈，他不会的，他不会咬人的。啊，他还会咬人呢。没事，妈，我给他准备了牙套，他要咬人的话，我就给他套上，没事啊。哎，别担心，来来来，赶紧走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哎呦，阿弥陀佛。妈，我今天去见过胡娜了。他不生气了？不生气了，我跟他和好了，而且他说他会回去劝他爸，继续跟我们集团合作。真的，儿子真棒。而且他还说，明天约我们两家人一块吃饭。你给你爸打电话了吗？回来路上已经打过了。怎么？那他有没有问起我呀？当然问了，他说他马上就要过来接你。我后来想，咱不能说他让咱们走咱们就走，让咱们回去咱们就回去，对吧？我让他等着，等我妈明天中午吃完饭之后再来接他。我想让他来接我。你放心了吧。嗯，您慢走。嗯，爸，不然您先回去吧，我约了朋友谈事儿。谈事儿？你不是去找那个夏青青吧？没有。青青，你听我解释好吗？让开。
你能不能听我解释啊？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我知道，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了。但是我希望你能相信我，我是爱你的。够了，何一坤，你还打算骗我多久？你这边跟我谈着恋爱，那边去跟别人家女儿谈婚事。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你是一个有未婚妻的人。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我在你心里就被剪刀可以让你随便玩弄吗？静姐，你听我说，我根本就没有未婚妻，是我爸逼着我跟 EMT 董事长女儿见面的，我根本就没有同意过。我今天晚上来，也确确实实是因为融资，才迫不得已见 EMT 董事长的。我真的很爱你，你相信我，你才是我想娶的人。你刚才说的话，你敢在你爸面前说吗？何大少爷，我拜托你不要再玩弄我的感情了，我真的承受不起。青青，我去忙了。你妈睡了？睡了。你干嘛骗我？你妈记性不好，我看她记性比你还好。哎，她这一天没有忘记过我什么时候走。她记性好什么呀？你想，从她吃饭到她睡觉，记过了你走的事情吗？倒是没有，她倒是忘了轰我走这件事情。不过她记得我是个保姆，从那刻到刚刚。他没有停下来使唤过我，把我给累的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腰啊！作为补偿，我帮你按一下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好，来。哎呀，这里吗？上面，上面。用力点。哎呀，师傅，你说，人生也太无常了。我上午才刚刚逃离魔爪，下午就差点被你妈整死了。你说说，就算大型电视连续剧都写不出这样的剧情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啊，你先别急着感叹。这个腰，我不是白给你揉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妈起得早。明天早上五点，你起来帮他做早餐。五点？对啊，鸡都还没叫，你妈起来干嘛呀？哎呀，老人就是起得早嘛，对吧？我美好的一天，从早餐开始就要毁了。
Lisa。喂 ，Lisa。开心哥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我爱你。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我 Lisa， 不是你，你别跟我开玩笑了。我们两个不合适。你说你那么年轻漂亮，你应该找一个配你的人，懂吗？明白吗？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给我一次机会？喂 ，Lisa， 我。喂 ，Lisa， 喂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了 ，Lisa 怎么会爱上你啊？我也不明白啊。啊？可能是因为我的气质吧。原来 Lisa 是个盲人。你才瞎呢！啊，不是，我意思是说，你就这么拒绝他，你不担心他忧郁症又犯了？跳楼？我怕呀，所以我才拒绝的比较委婉嘛。你再委婉也是拒绝啊。那你说怎么办？你接受他啊，你俩就在一起，然后接受你个头啊！哎呀，你跑那么快，欺负我，被你们俩母子弄死了。喂，喂，过来一下。你先过来，让我敲一下头。送你的。喂，送给我，我也得打你啊！喂，爸，来了，走吧，爸。嗯。静静，我想向你解释一下昨天的事儿。对不起，我现在是上班时间，不方便说私事。你听我解释，放开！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想听你解释。你放开我！你听我解释。你爸，爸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约了朋友在这儿吃饭。我约了胡董一家在这里吃饭，跟我们一起吃吧。这种场合，一坤合适吗？妈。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吃完再谈吧。真是巧啊，这知道的呀，说是我们刚好碰上的；这要不知道的，还说你别有用心在这儿等。妈妈，我们先进去吧。哎呀，行了，你推我干嘛呀？哎呀，早，菲菲姐，菲菲姐，她回来了。谁啊？米莉呀、啊。米莉。啊、哦。这女人怎么阴魂不散？喂。奥利斯，你马上到公司来，试一下主秀的衣服。啊，我现在马上到，我现在马上到。哎呀，
这个世界不要脸的人还真是多呀，走了居然还会回来。